会的。坎儿，这回折乎了吧？还是上下海吃。钱都算到钱都会。干嘛呢？现在那就换了，别压上去，这3多块。刘大杠。给钱。那也不行，那玩意儿。这车条你不拽上弯，它不能这样式儿的。在人，在我媳妇在。那完了，你怪不得你，那你那扯淡呀！油条水太多了，就这毛病。一共36根条，你折了19根条。那个去晚给我打2下。打2下，不得是。打2下。这玩意儿可能使劲儿。长眼多少钱？5块。20下。
之前10年。还有中间那回大鱼的一个。青岛这个大火，头一个这个大火力，停个圈，换个礼拜带，马上大皮，这一会儿90万，20来岁，故意买卖粮食，买卖粮食犯罪犯法，卖鸡蛋都不行，卖肉都不好吃，干啥都犯罪。那时候，毛主席那时候。买粮根本通嘎油啊！你瞄一下，我吃50斤啊，1斤8两。那种就是来瞌睡去的，天天蹦大石头。我来盐场是54斤，1斤8两，1天1斤8两。这个村西头一直到那哪10个，全没全死，整那都全死，就我活着，就这个。不知道咋回事儿，看看吧。哎呀，够了，好了。由广播电视台广播我20分钟实习，劳模证来了，劳模证也整稀碎，完了给一台自行车，90年代一台自行车，那还了得，立缝的。啊。
70，有80岁的，有85的，有那么多。应该得6多。那么整动？什么整不动？哪天不整？小话题要这是那个。这了油了，你那练着紧了，你还什么得劲儿了？你练着不得劲儿，他就我不整点油啊，大爷！我这个踢人。哇，你还不一直哇？到家就交了。老太太佩服花钱，谁老太太知道？他没有花钱的人，他都不出门，他花什么钱？因为他不出门，他花什么钱嘛？那就是个保我员。根本我也不知道累，回家来睡一宿觉的乏，第2天就好。你如果累，你跟谁说？有啥用啊？没有用。你跟谁说？有啥用？俺也没啥地儿，你上那就等着报修呢。能骑走的，便宜老头能骑走的就行了，好的他也丢了。咱家有一个，我回家问我啊。有一个呀。嗯。什么样的？像不像这样式的？比这那轱辘能大点儿。啊。26岁。那这是多大的呀？这24岁。那我那也是不是24的？我随便也当了钱去了，都拿那些钱，现在都拿那1000去去了。也就那一节，就这一个呀？啊，就这一个。还有我买俩吧，3个。